啊，这包括电视台，这电视台毋知咧做找书找几遍啦。哇，法师你若毋去电视讲经啊，讲经啊，我嘛无爱，我感觉迄袂自在。你敢知影？你敢知影？啊，像迄有一个老和尚，你敢知吼？老和尚，伊就为着原来爱去电视去讲经啊，伊就披红加西啊，披红加西，就讲经讲啊真咧，讲经的时吼，伊爱有位置，佫袂使啉茶呢，目即个吼，即个鼻孔佫袂使定床床叫，佫袂使呢。即摆即老和尚吼，因为有小可感着会下久啊，即摆因咧讲经讲只，迄就爱切掉呢。安尼讲录半点钟吼，为着要录半点钟讲规礼拜还录袂成呢，我去笑。叫我安尼，那就安尼，咱就自然甲讲，扫也袂要紧，讲嘛袂要紧，你听毋听你刷，无要怎样啊？你就为着要去电视遐放，为着要去电视遐放，就披红加西，就点么，就袂使有一点去看扫。唱片、啉茶拢袂使是啦，为着迄半点钟就点么安尼热甲，转来讲煞爬袂起。迄老和尚讲安尼，录迄半点钟嫌往前去啊。我讲诶无巧，你我上巧，我讲无爱去就是无爱去啦。咱自然咧甲讲慢啊，就为着迄个电视安尼就录音要创啥？无必要嘛，啊，搁去电视，就搁按照你敢知，就搁按照伊字幕来咧讲呢，像目睭脱汤安尼。请拍开《弥陀经》第一页，你目睭就带迄边安尼看安尼讲，这较得安尼，望目睭认个无该活，就目睭像死人安尼看遐。这电视台我介无爱去，我介无爱去。怎么遐咧？袂自在，咱咧讲安尼偌轻松。咱即么食要看要讲笑客嘛会使是啦，讲啥拢袂要紧啦。做一个电视台有一个我去到迄个一个所在，伊讲迄句话我真袂同感。伊就去看第四台，我规工拢看第四台，看真欢喜真感谢，这个事是有够欢喜的，摕一红包，供养法师，我讲我毋捌你啊。红包接来，我讲好，很好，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伊讲即句，我惊一个，师傅，我规工拢看你咧放呢。我讲我真老实，我真老实。伊拢讲无了啦，是我规工拢咧看你放第四台，后壁迄句无讲啊，师傅我规工拢咧看你放呢，真烂。我讲我会老实，你也好毋看在看，讲话就毋通讲一半。这书记啊，就向土地神安尼讲啦，法师佫说法了，讲今仔日啦，你已经归三宝啊，护法精啊，是正式的三宝弟子啦，一定要拥护佛教，为法往生，并且爱念这个阿弥陀佛的圣号，求生西方，以后同我无关系啊，伊将这代志插互三宝，毋通过来找我麻烦。以上事实啦，是师姐伫旧年来联谊会时对我安尼讲的。按咱国民按咱国民间咱国的民间全国各地穷乡僻壤就是讲真乡镇的所在拢总有这个土地庙，信的人真多也按照佛教来讲，土地神应该是属于鬼道众生伊的职务就是管一方的土地亲像人间这个邻里的乡长的身份安尼年满年限之到照常爱去轮回投胎。那难灵拄着善缘皈依三宝虽然土地神并无开始要求皈依，但是但结师姐一片的好意硬来去皈依也确实令人钦佩啦。迄是神袂讲话，迄个人就无一定袂。迄个人为因老母硬咧，因后生来呢，来硬咧来皈依咧，靠妈妈叫我讲是安怎？我老生毋来，我硬咧来，我讲甲送伊出去。我讲弟弟你先，我都无爱开，我妈妈就甲我带来。我讲好，转去。那土地公伊是较袂抗议啦，伊就客个较无要紧。
你若毋贵，毋通勉强吼。请拍开154页，52。新娘念佛，翻车无事啊，就是伊咧结婚啦，啊，迄一天安尼做新娘，做新娘。其实咧，人讲这新娘也是一个观念啦，吼。啊，人甲装咧，啊，甲看网道，啊，显起来讲吼，这新娘当然就看甲臭不去了嘛，啊，就戴上纱罩，前途茫茫。看咧，就雾雾的意思，不你看迄网啊，拢雾雾嘛，对无？世俗人吼，新娘，然后什么新娘，什么姑娘，世俗话安尼讲。讲家要兴，就看后灯。厝诶，若要兴，就看即个后灯，就是后代人啊，看后代的人。讲佛教真是无例外啦。若是要佛法要兴隆啊，所以必来青年人啊，少年人发心来学佛啊，所以咱遮规定出家爱40岁以下，40岁以下，所以讲少年人一旦学佛啦，佛教才有希望，才有希望，讲这是同款道理啊。最近沙粒。我是到到20岁才会晓读讲沙粒啦，较早拢读沙鹿啦，沙鹿教咯，沙鹿教咯，啊到树林讲读做树林啦，啊，这台湾的所在吼，真奇怪，咱这林武遐有一个或者鸟松啊，为了台湾拢甲读做照相教咯。结果毋是讲或者读照相，讲或者读矫情啊。台湾话就甲你讲学问100呢，有无？沙粒红光火钻，这可能出来拢做护士的，也大几针要共威的报冤仇。成立的时阵叫做觉苑学社。是佛学社啦啊！这个名称我会响亮，爱知影这个学社100多位学员呐，是由2位17岁女青年啊，要成立这个佛学社哦，一动搁再动，搁左动，所以啊，要成立一个佛学社是确实无简单啦。尤其是你若拄着基督教的学校吼，要成立佛学社的介困难啊，所以我迄阵仔去东海大学上课啊，东海大学佛学社请我去上课，我入去到东海大学吼，我嘛感觉真惊讶，我这基督教的学校，东海大学是基督教的，一旦成立这个佛学社的，这确实是不简单啦啊，他们。就是讲，互恁家己发展啊！这东海大学是参成功大学才好边线，真严重的线。阮去我咧上课安尼看，行过上体育课讲穿牛仔裤，你毋捌听讲上体育课穿牛仔裤咧上课？东海大学，成功大学嘛是真严重，因为成功大学嘛教两三年。成功大学入去，空面车拢愈入较内面，你成功大学内面，拢无界限啦，迄是有够大，拢无界限啦。空面车就定定咧搬电影，演讲4工，伊就3工搬电影，每个大学风气拢无共。这个所在让成立佛学社吼，这是我们无简单的因缘。所以不为典型可靠普心，奋勇的组织而成啊！精神的伟大，真是令人佩服，五体投地。
这两位发大悲心，这小姑娘是读做小姑娘小姑娘是虾米人的千金呢？千金这比较较无够力千金小姐，但是万金和尚就较重淡，佮重头10倍。出家人有较重淡薄，万金和尚原来就是现在新营的堂长任这个总务科长王耀明大帝的千金叫做玉清小姐。这个读做玉就是香气很浓的这个玉这个读做玉，这台语我都袂晓读这台语我都袂晓一个右，然后右边左腹右翼，有个翼部玉清小姐阮讲完一个，但是无共音，但是阮正还佫加一个胖。另外一位是玉清的同学，叫做金枝小姐拢好即落所以12年前笔者就是写一本册甲李正良拄仔良李正良大姐大姊来到这个总营的堂厂大成精舍，教人念佛的时阵，这个查某囡仔才5岁尔。3年前，这个王技师转任的台东这个堂厂这个王太太、王夫人叫做严家严严家亨女士，是这位这个口才流利、万分贤良的这个太太啦。咱来到这个台东，就甲参隔壁陈玉峰技师顶邻共同来建设一间的联社。也捌邀请我去佚佗，但是7年前，伊佫转勤来到这个龙岩糖厂龙岩糖厂，这个王氏伉俪就是来到这个所在就是对这个长官的尊称又在当地佫组成一个念佛会啦。所以咱就是在地正信的人，伊空间有够，拢会想要组一个念佛会来普渡一寡众生。又佫再度约我去随喜共同结这个法缘，做佛庙如此的发这个大心伫疫情小小的心灵当中，因为听到这个正法因查某囝是吧？伊就种下了这个善根。光阴如水转眼之间，在3个月前有一天，就以五官端正、机智大方、就安怎讲，玉立、亭亭玉立、玉山连玉立，伊一个查某学生来到这个联社联谊会，叫一声看地师哥哇！迄个时我一时也想袂起是啥物人，伊则讲我就是新营糖厂王太太查某囝啦。伊因为希望学校成立一个研究科学的社团爱我甲帮忙原来伊现在正是咧求托风光护专我听了这款消息了，哇，就真欢喜，马上就为伊介绍这个中兴大学。那中兴大学台中还有这台北的分校，台中还有台北，中兴大学有2个。中兴大学我都去上过课北部那个也去讲过，中部的也去上过课，全台湾省都敢若静宜文理学院无去，剩下差不多逐间拢去的那中兴大学智海学社的几位同学，
指导因要安怎成立学社应该办的代志，要成立这个学社无简单。像我即马花莲接这个佛兴寺，吉安乡这个佛兴寺，我即几工因拢咧找这个场地，准备要演讲。不，照讲今仔日是爱宣布的，对不对？本来是讲要点咩？花莲农校要上课，过年了我一定会去遐讲一摆经。本来是外口拢无答应，但是我有甲伊讲，那复兴寺有接成就开始4年以来拢无出去外口演讲，我因为你有即间道场的因缘，我会去出来再度出山。我即摆花莲即摆大家拢雾煞煞咯，开始咧筹备吼。阮即摆27，阮30位法师要过去开会，拢坐飞机，佮20位工作人员佛兴寺已经接成了，所以这个花莲的长年累月一直要去弘法，这就是唯一的条件就是安尼。所以要成立一个弘法护法会，这个佛兴寺的弘法护法会，也嘛是爱安尼从头再来，这确实代志真多，所以这几工这个月敢若长途电的钱就算几落万啦，袂算一咯，见讲就半点钟，所以要成就一桩事业不是那么简单的但是好奇心爱我问伊讲像你这款年龄就遐尼发心，你可知影学好念佛的好处吗？义清就回答讲我捌亲见2摆念佛的感应。伊捌拄着2摆感应，伊经常看到菩提树月坎，我就想若要得到现实人生的美满，甲内心会当离苦得乐，就一定爱学好念佛。你若无学好念佛，做总统就无效。我即马毋是讲诽谤总统，毋是安尼。你像咱今仔日严家淦总统，伊出众伊就闹，动脑筋倒伫面床几落年，我看了7、8年有。严家淦总统倒伫遐，即马就90几岁就往生伊即马就去一个怀恩堂了，就是过来就出众安尼出来，我都爱开刀安尼我们今天全国都降半旗，这个总统就是无上大的咯，上大安尼无效，艰苦。咱人真奇怪，咱这个人众生这互你感觉真不可思议，就是讲，伊为什么伊袂讲伊明明知影，咱众生每一个人明知影有一天会死呢？身躯所有钱拢毋是咱的呢，死了人就为面前拖落来，就像咧拖沙鱼安尼，放伫客厅呢，连迄张要倒嘛毋互你倒呢，就迄块房啊呢，咱真清楚呢。但是咱拢了解无常的人，可是袂讲袂讲在座诸位，你对这没戏知道？你明明知道要死，你在争什么？我们在争什么？你本来你冷静小想看嘛，讲我们在斗争是为什么要斗争？咱今仔日让人成就咱的忍辱，咱今仔互人欺负，完成咱的清净这是一好代志的物件。伊甲咱欺负，甲咱消灾，甲咱骂，甲咱替咱消灾解厄无当作讲我欠你的，这会当成就咱的道业但是咱人无这个无常的观念，所以拼袂过，伊无本性的功夫，伊袂当伫无常法的共性内面发挥伊真正本性的功夫，所以伊就逐工伫遐颠颠倒倒。所以传统里面讲，善用心者清清楚楚，不善用心者颠颠倒倒。因为用本性做代志就清清楚楚你无所得嘛，无所住嘛。你要互伊烦恼，伊嘛烦恼袂起伊绝对袂去甲讲你哪互我痛苦，伊就袂安尼。伊定来回讲反正我的功夫无够，毋是你互我痛苦，是我的功夫无够，安尼。
善用心，伊就清清楚楚嘛。啊，不善用心，就颠颠倒倒看到迄样就迄样。伊就明明知影呢，在座诸位，我才问你讲，你倒一个毋免死，爱死，这是明明知影爱死，你为什么这么执着？那斤斤计较？你自细汉计较到即嘛？你着啥？你着啥物？哦，较早老师甲咱改考试卷，甲咱改差2分3分，即张考试卷就摕去参老师计较咯。老师我即条对恁来甲拍毋对，斤斤计较，佫无欢喜从小那看到一较贤读册，也是讲别人较贤，也是较好个，内心的不舒服别人的表现就变成我们的负担，别人的优点就变成我们的怎么样障碍把一切的境界都拿来阻扰自己去完成一个觉性的佛道，供给众生就是这样可怜他很清楚人会死。人会生老病死他就是怎么样都打死他就是不觉悟，公之义都袂看，都无法度叫放下都无法度，放下都无法度，男女的感情看不开，金钱看不开，所以阿弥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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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这个转来我那孙唔到接，就是一个这念佛这是奇怪，较早来打呼者阿弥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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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挂着背包匆匆安尼念了就拼转去。我讲菩萨你是咧拼啥？阮兜佛祖还未点名，我还未拜我请嘛是佛祖，无阮兜佛祖我爱拜，我恁兜佛祖啥？阿弥陀，阮家咧嘛阿弥陀，咱哪有两仙？恁仙甲阮这仙毋是共款，就赶赶紧紧要拼转去呢。因遐佛甲阮这佛无共啊。你家己看，众生是无法度，拜佛的人讲我无气，对吧？就是说，所以说，咱人咧无迄个智慧，你安怎甲苦劝，一直是真执着的物件，伊就拼袂开，就是拼袂开。拍迄个角4角2、30角人讲一箍拍24角，你唔啦，伊个角头思想拍36角。所以人咧讲，开悟的人就4两破千斤，看大彻大悟的人，你什么代志到代替第个人心，根本都无代志，对吧？师父，你不过你世间真重要代志，我讲这世间无重要代志，上重要代志就死命。敲电话，较紧的，你叫慧法师听电话啦，较紧的啦，就真紧张。所以没有学佛，跟有学佛就是不一样，就是必须要学佛念佛。你像总统也不好，赶快啦，就是这么样子嘛。也活了90几岁，还不是一个躯壳较早科学家化学科学家将咱的尸体甲伊灰化甲伊烧咧骨头甲伊分析起来，拄计单2块8尔，做肥料落去压落去压菜拄2块8，咱这个死人这尸体拄计单2块8做肥料，就是一支猪咧，咱来讲去光华路切一盘猪头饼，凊彩切嘛40-50，咱规身躯安烧起来计单2块8，你无够一支猪咧的钱，你这猪头皮凊彩切嘛40-50，你讲你咧偌有价值啊？无影，烧烧就无半项。你宁静修行观，你争什么？你在追什么？对，为什么你不冷静想想看，这是什么的人生？为什么不觉悟呢？下面讲我就问伊咯，你所见到2摆感应，会使讲我听看卖咧无？这以前就讲咯，讲阮乡亲伫咧龙岩堂庆的时阵，设了一个小小的莲花堂，莲友早暗的课上拢是无间断。当时有一位名叫做阿友的莲友，年是20迄天正是伊出家的时阵但是透早照常来到佛堂参加早课念佛无简单都一个迄个安尼讲，今仔日隔暗伊要来讲堂参加清净佛七，来调查看觅你结夫妻了，随要结婚的请你举手咧。无啦，伊就袂用因人就无啥咯，伊就想要
伊就赶紧要来做人咯啊！伊就赶紧要念佛，哪有可能这无简单呢？看到这个实真感动啊！安尼要做新娘啊，安尼过来念佛，这实在真感动，确实无简单，爱学啊！就是你讲要来互做某伊啊，要过来念佛啊，无可能啊！我功课做了，才去打扮新娘呢。打扮新娘这是真感动啊！打扮唔到像观世音嘛呢？有会愈像安尼画啊，这样呀。看还佫袂歹，近看实在真正力。像顶摆安尼讲有一个安尼穿迄个无讲介庄严的来咱即个流通处遐，你讲知胃内面甲外口拢外通风的呢？我讲啊这，伊我是无看着，我就业障深重看袂到迄咯。因你点名看着哇，一整体来实在有影，为后壁看拢明明啊。即马我行看安尼5、6十所以讲这真不适合啦。你佮安怎装也是共款安尼啦，差不多啦。了就随着进来迎出新郎啊，新郎媒人连司机4人啊，合坐一只驾定车。原来这阿佑啊是嫁互坛主国校的一位老师啦。坛主就是方圆的边嘛。阮几十位连友啊，送嫁也坐了一只交通车来到坛主去，大家拢真欢喜。这结婚不是唱结婚快乐，祝你结婚快乐，唱啥唱路向赞，这是真严重。你若唔知影人真是咧送葬咧。你讲唱路向赞，结婚唱路向赞，你也毋捌听过？这是技巧的，毋捌一路唱的路向赞，这是不可思议。后摆咱查某囝要嫁老母若拜婚去规路唱路向赞去到亲家边就去用讲啊，因为人迄边也毋知讲你咧唱这啥物啊，对吧？真歹听咧安尼，咱会遐慢着啊。不知不觉就已经来到园林咯。迄天正是都节日啊，但是这个天公不作美，落了这个蒙啊雨，落了雨请来到园林农校附近啊，因为落雨落个急嘛，迄个新娘突然间冰了一个车个脚车轮脚车轮4轮啊，向偏啊，倒伫路边。阮后壁交通车顶的连友即看到大惊失色啊！但是一转瞬间新郎新娘司机这个媒人，由这个车门一个亮出来，你看我，我看你，唱路向赞讲这个是无聊。若无唱路向赞，可能死咯。祝福海会释谣文嘛，阮今日是要结婚嘛。路向赞祝福海会释谣文阮今日是要结婚，所以祝福拢知要结婚甲保庇者。后摆就要设一个结婚的仪式。详细甲查看卖4个人，一点伤都无，真是不可思议。连这个车门关顶玻璃也无破到一地。惊人啊，这实在真感人啊！可是迄个新娘车4轮啊，冰晴天啊，你要安怎呢？突然间来了几个农夫啊，做田的人就真粗咯，你真乌佮真勇啊，为遐经过，遐做田人每一个人拢举一支扁担，举一支扁担，就主动来甲伊帮忙，将这个新娘车并起来，经过司机详细佮检查看卖，车一点损害都无。新娘新郎做这个媒人照常坐倒转来，原车平平安安送来到坛主新娘的家中，大家拢祝福新娘当有幸福新娘就讲我坐伫车顶，我心内一直想念着婚所以可见这个新娘
这正信的佛的地主啊。那想，就是讲，咱一直想着要念佛，咱袂想来要来剃头，这嘛是不可思议，是故意的想。哎，安那达话是故意的想，这嘛是真不可思议的代志啦！你迄个一心念佛，应该来做比丘尼啦，做那做新娘啊。以前又搁讲咯，这是伊亲眼见到，因为我甲妈妈也参加即摆送嫁的行列啦。这以前讲到这个所在，我就问伊咯，也搁另外一个故事是安怎感应呢？以前又搁讲咯，我现在啊，阮兜的附近啊有一座寺庙，阮妈妈定来去拜佛啦。也搁讲信佛啊。好处互人听哦，咱若敢若有缘，咱来讲一寡信佛的好处，并且摕了这个菩提树啊，这是一本杂志啊，菩提树杂志社啊所发行的啊，菩提树就是一本杂志啊，去互因大家看啊，劝人念阿弥陀佛，那么其中有一位老阿伯啊。听了真有道理，念佛真好，所以不但家己虔诚的念佛，也搁更厝的人一直念佛，所以有一位孙女啊，孙女啊，才18岁，受了祖妈，袂使读祖妈，这个呢，祖母的阿嬷啊，有这个教导，所以啊，这个熏习啊，熏习，也真虔诚的念佛啦。有现金吼，这个查某囡仔去年啊，读女中初二，有一天透早，伊骑着只脚踏车来上课的时阵，拄啊要过掉，真爱叫迄个查某囡仔头前后壁看看咧，敢若一台计程车过尔，伊就安心啊，骑着这个脚踏车咧过。无以后讲头前啊，速度真紧，这个风驰电掣啊，就形容速度很快，像台风啊，打闪电一样的，驰就是奔跑，掣就是拉扯的意思。拉扯就是有一个长度，所以说风驰是速度很快，像闪电一样的，一闪就过去了啊。这个风驰电掣啊，一般有人来了，那么大卡车像那个。打雷电一样那么快，突然来了一辆大卡车，来这个万分危急啊！这个地球当中啊，进也进不得，退也袂当退啊！伊去两只车夹伫中，真是死在眼前啊！一刹那，幸好平时念佛，拄啊好。拄啊好，幸好平常时啊念佛，马上想起这个佛号，一直大声念阿弥陀佛。像我们打佛七的，大家拢真大声的念佛，念的让他习惯了，随时26时的阿弥陀阿弥陀阿弥陀佛所以这个时阵伊的脚踏车已经叫大卡车，安尼哪个呢拢吹去啊！脚踏车拄着大卡车咧，大家你嘛用过，人也比卡车安尼拖几十公尺才停啊。当时亲目睭看到这惨状的人啊，以为讲歹咯，这个查某囡仔已经浑身脆骨一定无命，无有讲车突然间停的时阵，这个查某囡仔翻身佫徛起来，上一甲看卖，不但无断脚断手，连血都无一滴都无流，敢若这个手小可擦伤，破一点点而已。你讲念佛看我感应，我较早嘛是真感应，较早有一摆去参公遐，阮同事庄耀山徛着乌多摆出去打，我这个记啊真清楚咧。也是迄阵仔就读大学的时阵，就讲拜佛真好，念佛真好，暗捌感应啊，就山顶徛车去，去老和尚顶里甲参公顶咧，顶里徛乌多摆就落啊，我想讲，
拜佛讲观世音菩萨真感应，啊，就感应嘛无，也捌看到啥呀？我遮认真念佛，要无我就甲观世音菩萨讲，安尼若讲真正真感应无，你嘛互我并车，你才要相信。这才是咧讲念倒来，哦，真正舒服淡，错着那并车真正随时并咧，迄无到1分钟，迄随时并车规个乌仔，安尼。拖到啊！规个手拢扯伤、扯伤，为着要求感应嘛。发生一摆车，哇！真正随时都并车，啊！这并车去，这为这并啊，并去到迄边，啊，都差无偌远，就去坎吼。伊伫水里啊，路拢真急嘛，吼，愈安尼，哇！一直并过安尼，并过个所在，哦，阮两个踮咧遐，骹撑出来，手撑出来，安踮咧遐，哦，我袂活啊，这退到安尼，嘿。啊，这个啊，足奇怪啊！即摆来，佫无1分钟，一只乌头啊车来，乌头啊车，门安尼开，摕药啊出来，恁两位弟弟有去穿大学服嘛，因为年轻人那切个安尼来，我看卖咧，哇，随身携带佫拄有药啊，即摆。我都摆发袂发啦，嘛天气真冷，迄阵啊冬天，天气真冷啊，无几无久袂发啦。我即摆就讲观世音菩萨念这真感应，这敢有影无甲念看嘛，无敢有影会发。观世音菩萨你若有影感应，我都甲发看会发袂安尼。都即声啦，牵登到台中就昏去咯啊，出去台佫牵袂叮当，佫激动，念，佫会发。佫会发，我这心肝就真铁气讲，这拍定无影，这就拄啊巧合要发，拄啊念你拄发，这你莫甲我骗。我这想讲，啊若无佫并且一摆嘛，才算有感应啊，无我就毋相信。是讲，哎呀，毋通，你佫并下摆，你去并死啊，袂活咯。毋通，2摆感应安就好啊。就心肝，人一开始因为信佛会铁气嘛。会铁气嘛，乌白法官并车，真正并车，比车会较紧着对啊，真正并车，所以迄摆真正去惊着，这观世音菩萨嘛是参我真有缘吼，要试感应随感应，事实上就是安尼，这一点都不打妄语啊。所以讲这个菩萨一直到今天来讲，师父深信不疑。事实上就是确实是真正很感应的一尊菩萨啊。以上这段故事啦，这段事迹啦，会使讲是奇迹啦。念佛啦，会当安尼消灾来免疫大事化小事，小事就化无真是不可思议。有真侪人讲信佛拜拜就好嘛，何必着念佛呢？这个话毛病真大，爱知影佛法是心法呢。咱佛法是心法呢，万法是唯心呢。心中来念佛，心就清净，因为心有佛嘛。那所以讲真正咧，那真正拜佛念佛的人，心佫偌歹也就比世间人好太济咯啦。那是真正咧学佛的人你若讲挂羊头卖狗肉是用拜佛咧共欺骗，当然迄另当别论啦里外不一啦。你若讲真正是一个有心有佛的人那一定慈悲喜舍的，虽然伊也有无明看点，毋过伊的慈悲善良就比世间人好真济啊。好真济啊，对无？算是安尼比如讲咱台湾人去到日本还是讲去到倒一国去住好铁路，住好铁路才住大，迄好铁路若去检查，逐项拢有检。那台湾人去住伊就无欢迎台湾人啊。即马最近可能较袂啊。今仔日电视嘛咧报，印尼一队即个或者旅行团去，旅行团去，一个查甫挂落嚟，你敢知？一个查甫挂落嚟去说，
罗勒一粒20几万，即摆去互印尼诶人看到，印尼诶遐诶人看到，即摆伊就知影讲，即团内面有一个好野人，即摆安怎你敢知？伊先去美诶旅社内面，所以参旅社可能拢有共同号，你敢知？伊先去美诶旅社内面，看伊住伫第几号房，即摆去诶时，伊要甲抢迄粒标啊，伊无爱互伊倒安尼，就拄落去啊，就拄着3刀。腹肚一刀，心脏搁一刀，面搁挂一刀，现死。欢喜十几个一团啊！要出国旅游啊，去到印尼，印尼迄个所在，印尼的回教的国家啦，华人还是不少啦，可惜，真可惜。佫毋是，即摆伊一个查某囝是因太太安尼，你看到要去甲背互开啊是安怎？佫只是杀掉重伤，规家迄个死一个2个重伤，即摆佫咧急救诶。电视报甲真大，出国佚佗。所以讲，伊甲咱警告讲，叫咱若要出国旅游诶人，旅游诶人爱较注意。我问你咧，你讲这哪有效？你外口注意，你要安怎注意？所以，若咱遮诶信徒，我甲你考劝，你若讲标啊挂了真好诶，是破链挂了真好诶，破链挂了真好诶，你这若有真贵重诶物件，这是师父甲你拜托，你出门上好莫挂迄款物件，虽然讲迄是代表身份，但是惹上杀身之祸。世间上富有诶人，就是知足诶人，毋是上界侪钱诶人。侪钱若袂晓运用，只是作孽尔。就心中若有佛，伊24点钟拢知足，24点钟拢知足。学佛诶人，伊应该出你敢知影？有一摆我咧赶大家赛车开车，赛车，驶红灯，挡起来，一个迄个驶山车你敢知？迄讲起来迄人少年人驶迄款车实在是真阿弥陀佛，咱咧停红灯停咧迄个时候，硬咧挤去，你敢知影？硬咧挤去，即摆伊挖来即个为我诶即个屁股安尼后壁砰挤落去，安尼，即摆伫个甲我平行诶迄只车，因为我伫左边，伊伫右边嘛迄个有看到迄只车甲我整着迄一直甲我对讲，你诶骹踮去互整着咯，我拢点安尼。你甲隔壁讲，这人无问题，我骹踮去互整着，连看都无看。我是安怎想你敢知？我想讲，骹踮整着就整着，注射就好。你落来甲伊理论，咱出家人，因若要叫伊赔，可能就搁点么无贵无久啦，就怪无贵无。要不然伊若早穿还是早倒，你甲伊点么遐加讲话，你若为着这小赔，怎互你开1万块好？互你开1万来修理好，对？是无佫无遐严重诶，就骗一个安尼，我知影讲无真严重但是我那无轻啦。我连落来甲伊理论都无。连看我嘛不爱甲看，就剪着就事无 A 衰，事生衰，你也无法度因为咱有学佛，咱知影讲咱的性命重要，因为即摆人你若出来落来甲伊理论，伊2句话伊就要互你死咯，伊穿到野起来啊，倒到野起来，对无？所以咱是一个负这个千百万众生的这个众生的慧命的一个法师，哪里讲参一个众生这点么遐咧计较这1万块，1万块我若真正车叫弄着，我嘛讲大智注意，恁甲我斗出咁好，你定话好会咋讲？唔好一定好诶，而且师的性命较重要，师的性命我爱过我的性命，因为我的任务重大，因为这佛教需要个咱，咱那个多众生一个真济，你怎么参与咧？弄整着就整着，迄个一直迄个一直甲讲我骹踮叫整着咯，安尼诚水我诚不满呢，令我神经病。因好意甲我讲，安尼一直甲我比，佮连看都无甲看，我甲比，我骹踮整着都无讲啊！你敢若看我暗时整着，你敢若安尼替我烦恼安尼？学佛甲无学佛的观念就无共，你听有无？你就是不一样。不你要按照你落来甲伊条大声声你甲我卡
声，你们阿伯啊，我他是出家人，你们这么样盖大细声是咩啊？对不？袂通啊！所以讲，我们大书一主人就画修书，修书主人就画佛书。我们有学佛，我们知道如何解脱。后摆咱驶车，看到步步两个啦，驶较大只车，咱就让伊就，咱驶较边，咱较细只嘛，让伊就，让伊伊若爱赢就可以赢。所以讲，终身让步，不失尺寸。你一世个拢让人，我拢让你，互你欺负，我食一切亏，歹互我来，好互你。我讲今仔日遐弄着乌道哟，袂得啊！代志就真大哦，伫路边就小拍就小抬啊，正经诶。我甲你讲，我有一天去银行，拍开一个报纸，你敢知？拍开一张报纸，我来看，我看就惊一个，为着1000块，是1000块尔呢，1000块呢，$1000安尼结束伊的生命，这代志就是安尼发生。有一个无赖汉，啦伊来到一个无熟悉引导，无熟悉啊，这个无熟悉引导，伊是做老师，体育老师，体育的老师，伊练过跆拳道，啊，这个无赖汉来到这个所在，伊甲伊讲，伊当时拢无举刀啊，刀是放伫身躯，拢无歹意就对啦。伊讲，少年诶，我巴肚枵，我无钱，你1000块互我，你1000块互我就好，1000块互我，安尼。伊讲，迄老师伊是讲伊有练跆拳嘛，对吧？练跆拳，伊讲我1000块咱就互你，两个咧讲到一个争执的时阵，安尼，因太太过来甲扭开，你敢知影？因太太过来甲扭开，讲算，你若毋互人就都卖嘛，对不起，安尼，那个扭，因太太就甲扭走啊，这个老师因伊学对做个跆拳道，你敢知？伊认为伊足能力个啊，是讲这枪，伊就保护死个安尼啦，伊毋知身躯炸刀啊，伊为着要讨1000块即摆伊去的时阵，伊来甲拖开，伊搁生气，搁冲去的时阵，伊刀安尼为腹肚边扭起来，拄落去，一刀毙命，一刀插得肺烫很死，1000块，为着1000块，较早是代表为着10万块，因老母甲卖去基督好，为着10万块，遐搁较客真呢，而且为着1000块，为着1000块，所以讲，咱有时你来看嘛，如果讲咱来食开这1000块，真正好一点。你今日无这款代志，所以这个少年人查甫是伤普情啊，学过跆拳道啊，有武功啊，我讲世间上勇的人，就是会当忍让的人，上高的人，处处的退让，处处的互人赢，处处的让人，安尼，1000块尔，解决伊的生命，因为你个小想看嘛，安尼有可笑无？因此，事安尼赛车，赛车，因为我身份敢若无共嘛，这种整着，我连看都免甲看。若我整着人我就爱共背啊，顶摆偌好咧，我伫中华路，嘛是拄着好人，你敢知影？拄着好，去中华路，拄着中华路，伫中华路的时候，头前迄个迄个毋知咧创啥，赛车可能咧困咧款，上紧急头前迄个动起来，向勇踏落去咧，毋是我毋对呢，我就因为向伊动起来，我紧张啊，我原来紧张啊，惊起来死掉啊，也紧着啊，对吧？结果真正去也死掉，砰，去也死掉啊，迄个计程车司机啊，落来啊，后壁灯迄拢破去，计程车。我爱落来共下死咧，虽然伊毋对啊，伊紧急刹车，我共警着啊，我落来，我看歹势啊，我拄仔要摕钱讲无我赔你安尼，伊讲出家人无钱毋免啦，出家人无钱，伊毋知我有钱是无钱，出家人无钱毋免啦，嘛拄着好人对吧？若讲要赔我就照常赔伊啊，对不？马上就赔伊啊，但是能够保护我们的生命化解一切纷争。所以咱念佛的人，就是有一个好处，会晓忍，会晓退，会晓体谅，会晓体谅众生，咱才袂惹上杀身之祸。处处拢让人，心咱就清净嘛。因讲心若不念佛，便念五欲六尘啦，心就污染啦。心若不净，要安怎感应呢？真正
一滴啊落水啊，水就臭到我水，安尼落啊，安尼落啊，安尼免怎照现了水面的景物，甲天上的明月呢？天上的明月呢？吼，因为除啊一定清，自然水面的景啊，水面的景，甲天顶的月，拢是清清楚楚现出来嘛。这就是感应的道理嘛，感应的道理嘛。事甲理是共款啊，所以爱有感应，一定要多念佛号啊。53，我杀生爱得到地命之宝啊，杀生。讲古早人伫咧讲啊，讲心会当造业啊，心会当转业啊。咱的心发挥的力量实在是真大，咱的心发挥的力量实在是真大。业是由心做啊，业是随心而转啊，业是随心而转啊。这一定的道理就对。有时啊，随时好，念伊就歹。念伊就歹，安尼听着几句话，实在若无听着，就无法烦恼；听着就担袂牢，烦恼。所以拢是咱这个心伫咧作用。讲这几句话念起来是真简单啦，讲起来就是无简单啦。我心呢，要按怎作业呢？心又要按怎来转业呢？而且佢下面的事实规则用作来说明伫旧年2月中旬，有一位城中念佛班的同修名叫做宽金师姐住伫这个本市就是台中市啦因为写这本册的人是住伫台中市嘛本市就是台中市。湖北街68岁，有一天伊来联谊会就对我讲咯，即马就你讲我咯，人生在世也未学过的时阵，未晓颠倒，确实未晓真正颠倒。我真庆幸讲，现在的这个大学内面有设这个佛学社团，搿个说来，咱这个全国的这法师拢总伫咧弘法利生咱这个佛教内面足侪拢真了不起的反正像慈济啦大师啦是咱中国佛教会的高僧大德啦大家拢伫咧弘法这年轻这一辈的大家拢咧弘法，即嘛个第4代，佫拢咧放咱的录影带、录音带这个无简单。所以讲，我们整个佛教靠了诸山长老诸位长老，安尼大家合作，比起呢，而且在家技术安尼，所以佛法即马真普遍啦。20年前佛法就无普遍所以要未学会的时候，咱就未迄个颠倒事实就是安尼，时常自罪的作业，但是却毋知起心动念，规工做罪业。自从念佛法了呢，才知影讲业由心做业随心而转这个道理我就问伊你安怎才觉悟着这两句呢？深深微妙的道理呢？这观音师姐伊就讲起伊20年前住伫故乡五车就住伫大中港遐附近的故事，讲伊有3个查甫的啦，迄一年拜第2个这个查甫囡仔已经是20岁，就是第2个囡仔20岁啦。有一天透早，这个老二出发去散步，转来时就真欢喜手就捧一尾鱼一条鱼一条这活跳条红鱼红鱼是啥我就唔知啦大约1尺长就欢喜喜地向我咧讲妈妈，这只鱼我伫浅水沟遐掠起来，赶紧煮这个金丝互我食吧这个过去都无学过，大家嘛食安尼，
倒一日无食过，我都毋相信。啊，除非啊，因老爸老是学过的啦，啊，若无逐个嘛食安尼。凡夫失去因为食活跳跳的动物啦，是叫做有口福啊，也毋知一失足成仙千古恨啦。这老李自从食着迄条活鱼了，迄一天暗时啊，咧困的时阵啊，就看见一个大概17、18岁穿红衫的小姑娘就来咯。向第二个求婚安尼讲啊，讲你已经答应了我的亲事啊，我要参你结婚咯。伊要参你结婚，要结婚就爱死啊，要结婚就死啊。自此了，迄个女魂啊，迄个女魂本来是附伫迄只鱼啊悬顶，即摆迄只鱼啊甲食了，就等于讲答应伊的婚事咯。自此了，迄个女魂啊，每暗拢来高高边。迄个时阵可能无早咱的做人，早咱的做人吼，可能就较袂吼。所以我今日出国啊，是讲去倒一日啊，困休息拢爱早即个做人，有时啊行无够啦，爱早2摆，双层效果。今日暗时来咧困安尼，高高甜叫后脚紧啊。这老李啊，我食只鱼了就一病不起咯。中西医的束手无策啊！